2006年，河南平顶山的一场暴雨冲出了一座东周大墓。考古专家得知消息后，立马赶往现场，对古墓进行了抢救性发掘。可令考古专家万万没想到的是，在挖掘的过程中，竟然出现了很多大石头，而且在石头的缝隙中还掺杂着许多沙子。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流沙墓吗？带着种种疑问，于是考古专家们请来了一台吊机，把里面的石头全部都给清理了出去。但接下来的发现却把在场的所有考古专家都给吓坏了，墓中竟然出现了一枚炮弹。古墓里怎么会出现炮弹呢？难道墓主人是穿越人吗？这也让考古专家们一时摸不着头脑，于是连忙将炮弹提取出来研究，后才发现原来这只是一件盗墓贼专门用来击打碎石用的现代盗墓工具。随着考古的继续挖掘，本以为会挖出宝物，结果又挖出了一层基石，而且这层基石比原来的那一层还要大，最重的一块竟然达到了400-500斤。那么墓主人为什么要煞费苦心设计这么多巨石和流沙用来防盗呢？难道里面埋着什么稀世珍宝吗？这也让在场的所有考古专家都兴奋了不已，于是不分昼夜的挖掘，一共花了足足4天时间才把这些大石头清理掉。当石头被清理后，考古专家们也迫不及待地跳进坑里看看有没有宝贝出现，果然挖出了一些破碎的金属物体。经过清理后才发现这是金箔，而且这些金箔被人为损坏过。难道这座古墓早已被盗墓贼盗掘了吗？于是专家们仔细地观察了周围，奇怪的是并没有发现盗洞，于是专家们带着疑惑的心情继续挖掘。然而接下来的挖掘却令考古人员非常失望，因为在墓室底部发现了一个巨型盗洞，这也就说明了这座古墓早就已经被盗墓贼盗掘过。而且聪明的盗墓贼在面对这种基石流沙墓，并没有从墓室顶部下手，而是从墓室侧面一直挖到墓底，再垂直向上挖，最终从棺材底部把所有值钱的宝贝都取走了，只留下了一些不值钱的绿松石和青铜矛以及青铜剑等。于是专家们根据这些青铜矛和青铜剑进行推测，墓主人生前应该是一名地位显赫的武将，也许这名武将连做梦也想不到自己精心设计的基石流沙墓最终还是被聪明的盗墓贼给盗掘了。